请问简妈妈上线了吗？各位前贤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，各位领灯，我们再等1分钟好吗？香姐怎么了吗？没事，我说没看到姐妈上来。在会议室上，在那个群组上面，后学有 tag， 可是好像都没有回应。02分了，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恭诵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宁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。孝亲轻则莫回言，岂乎人间不是孝？回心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善边能尽孝，幼弱孝来又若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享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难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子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光广轻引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为甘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9天。大哉孝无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
此篇句句不离孝，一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1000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和睦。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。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虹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向成佛千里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别人修天学人无说话，一马念无声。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的救世，千定文部接地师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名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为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弟必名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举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
孝亲轻则莫回言，喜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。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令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善边能尽孝，幼弱孝来幼弱贤。女德淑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事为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而难。为人能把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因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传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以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和富，善体亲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鳏寡心灵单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友有孝寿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羊羔跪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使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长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此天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即吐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。浑圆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
不来亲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逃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即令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车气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2遍得超生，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扣1扣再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祈求上天普降甘霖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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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点传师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行大德们，后学学习导读完毕，晚安。谢谢师哥前贤，各位念得很一起好动听哦。哦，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护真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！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袖，各位护理赵老的，师晚各位安。组长，很优秀，很优秀的前贤。晚安护哦，领任晚安。领任。你都跟人家唱反调呢，各位严老师，各位团长，各位你都没有照着我们西瓜讲师练的，你都乱练。真的哦？人家是南无跟南无。南无，要南念南无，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啊。念南无哈。人家我们西瓜带的是南无。杨妈妈，南无比较接近那个真正的读音啦，我们是有边读边就念五嘛，然后检点传师是比较接近原文的。是哦，那是叫妈妈。换你的音是呢？他跟着读就是跟着你的音读啊，他没有跟你的音读，他自创一格。没有，这个是比较多元性。可能，晚安，好啦，晚安哦。晚安。